一台开达21万公里的雪佛兰科帕兹维修底盘异响，究竟是什么问题？兄弟们，来跟着我的镜头一起看看。经过我们检查，就是这个歪球笼还有这一段平安球头产生底盘异响。现在我们已经把歪球笼、平安球头已经安装上去了啊，就可以解决底盘异响的问题，马上试车。在中墙，不管你们车走拦路有咯吱异响，还是咯噔异响，都可以把车开到我们这里来检查一下啊。我们这里有专业的底盘检测设备摇摇子，可以做到精准检测、精准维修。是胶套问题就换胶套，是球头问题就换球头，让你们维修底盘异响不花冤枉钱。能花300的，绝对不会让你们花500。